周一，中国、法国、俄罗斯、英国和美国5个核武器国家领导人发表关于防止核战争与避免军备竞赛的联合声明，强调核战争打不赢也打不得，重申我们不将核武器瞄准彼此或其他任何国家。外交部副部长马朝旭当天介绍了联合声明的重要意义和中方所做的努力，以及中方关于加强核领域全球治理的主张。新年伊始啊，中俄美英法5个核武器国家共同发表关于防止核战争与避免军备竞赛的联合声明，强调核战争打不赢也打不得，重申不将核武器瞄准彼此或者其他任何国家。这是5国领导人首次就核武器问题发表声明，体现了5国防止核战争的政治意愿，也发出了维护全球战略稳定、减少核冲突风险的共同声音。马朝旭表示，当前世界百年变局和世纪疫情交织叠加，国际战略安全领域面临许多重大挑战。5核国领导人发表联合声明，有助于增进相互信任，以协调合作代替大国竞争，对于构建总体稳定、均衡发展的大国关系也具有积极意义。在最近的国际格局大背景下，我们讲一个问题是大国竞争出现了一个重新激烈的一个局面，特别是美国和中国、美国和俄罗斯间的一个大国竞争。那么这就使得就是世界各国对于大国之间是不是会重新展开核军备竞赛以及爆发核战争啊，又出现了更多的忧虑啊。那么在这个时候5大常任理事国，同时也是世界上最大的5个核武器国家宣布就发表这个声明啊。一方面对于消除世界各国对于核战争的恐惧，同时也是消除世界各国对于核技术、核武器继续扩散的恐惧，应该讲它还是有个非常大的正面意义。马朝旭强调，中国一直积极倡导核战争打不赢也打不得理念，并且为5国采取共同行动发挥了有力的引领作用。在联合声明磋商过程中，中方还推动写入重申不将核武器瞄准彼此或其他任何国家等重要内容，为5国达成一份内容积极、有分量的声明起到了重要的推动作用。马朝旭表示，5核国既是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也是不扩散核武器条约法定的核武器国家，都负有防止核战争、维护世界和平的共同责任。在周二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再一次强调了中方在防止核武问题上的立场，以及在这次行动中发挥的重要作用。我想强调的是，中国始终坚持自卫防御的核战略，奉行不首先使用核武器政策，将核力量维持在维护国家安全需要的最低水平，这本身就是对全球战略稳定的重要贡献。中国将继续为推动核领域全球治理贡献中国智慧、中国方案，愿同所有爱好和平的国家开展合作。在今天新年第1个工作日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我们感受到了中国外交的开门红。1月3日，5个核武器国家领导人首次共同发表关于防止核战争与避免军备竞赛的联合声明。继外交部副部长马朝旭提到中方在5国共同行动过程中发挥了有力的引领和推动作用之后，发言人汪文斌今天再一次强调了中方在这次全球瞩目的行动中所做的重要贡献，体现了中国作为负责任大国的主动作为和有力担当。周二，外交部军控司司长傅聪也就5核国领导人发表防止核战争联合声明举行中外媒体吹风会，介绍声明重要意义、主要亮点和中方主张。傅聪强调，中国是5核国合作的积极推动者。2019年，中国举办5核国北京会议，重启了陷入僵局的5核国合作进程。中方为达成一份内容积极的联合声明贡献了重要智慧。中方认为，5核国应进一步就战略稳定问题加强沟通，围绕降低核武器在国家安全政策中的作用，以及反导、外空、网络、人工智能等广泛议题进行深入对话。中方愿继续与其他4国加强沟通协作，增进战略互信，为建设持久和平、普遍安全的世界发挥领导作用。这次声明和以往有些国家双边声明不一样，就是说中文版和美国白宫公布的英文版几乎是完全一致的，中间没有一些语句上的差距所以我想从这个角度看，的确在声明的拟定过程中中方的意见得到了5国的一些共同的一些同意，也获得了在很多方面得到了共识。比如马朝旭也透露，就是说在根据中方的要求，还加入了
核武器，五国不把核武器互相进行瞄准。那么虽然我们讲互相瞄准只是个技术问题，但是至少它可以使得双方各自能够有一种互信。所以我想这份声明一方面是体现了中方的一个很多一些说法和很多精神，另一方面也体现了中方在核武器问题上的一个负责任的态度。5个核武器国家领导人发表联合声明，引发各方高度关注。法新社称，该声明是在对不扩散核武器条约的最新审议从原定日期1月4号推迟到今年晚些时候的背景下发布的。联合国安理会5个常任理事国发表这样的联合声明非常罕见。有评论指，该声明发布之际，俄罗斯和美国之间的紧张局势已达到冷战以来的罕见高度，而美国与中国的紧张局势也可能导致冲突，尤其是在台湾问题上。俄罗斯外交部周一也对该声明表示欢迎，希望该声明有助于缓解全球紧张局势。还有分析认为，美国近些年的种种举措正在加剧核风险，包括降低核武器使用的门槛。美国国防部2020年2月4号表示，美国海军已装备携带低当量核弹头的潜射弹道导弹。此外，美国通过亚临界手段进行低当量武器的研制，或将引发新一轮核武器军备竞赛。更值得警惕的是，美国还与英国、澳大利亚建立所谓三边安全伙伴关系，并决定开展核动力潜艇合作，损害地区和平与稳定，构成严重核扩散风险。种种举动表明，美国才是破坏世界战略安全、促使全球增加核军备竞赛的始作俑者。在这种风险与挑战的大背景下，中方推动5个核大国发表本次联合声明的意义重大，正当其时。这个声明它只是表明了这个5个核国家的一种这个态度，也是一种理性的一种体现。但是如果说这个声明就能够使美国这个不再这个发展核武器，或者说这个不再推行核战争，我认为这是不太现实的。但是它毕竟在一定程度上对它有一定的道德约束力，使美国在遇到一些这个棘手的问题时候能够坐下来谈，这毕竟是一个好的开始。香港特区政府发布新闻公报，梁君彥当选第7届立法会主席。香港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周二在行政会议前见记者表示，第7届立法会全体90位议员周一全部宣誓有效，议会正式进入运作。特区政府一定会与新一届议会忠诚合作。针对网媒立场新闻和众新闻日前先后停运，林郑月娥表示，不能将事件与香港的新闻自由直接挂钩。特区政府所做的并不是打压新闻自由，而是依法办事。香港特区政府4号发布新闻公报，梁君彥当选第7届立法会主席。公报称，香港特区第7届立法会主席一职的提名期已于今日下午5时结束。由于只有一项有效提名，立法會秘書宣布梁君彥當選第7屆立法會主席。我連任主席之後，會繼續同不同嘅政治板塊溝通同埋合作，做好協調嘅角色，並按照基本法同埋議事規則賦予我嘅權力，就每一項立法事務作出穩妥嘅決定。喺愛國者治港之下，我深信90位議員係全心全意為香港好，我哋定當全力以赴，等香港係喺一國兩制下充分發揮所長，融入國家嘅發展大局，令香港更上一層樓。香港特區行政長官林鄭月娥周二表示，特區政府將與新一屆立法會忠誠合作，未來1年立法工作仍然非常繁重。經過昨日嘅宣誓呢，亦都係經過我確認咗全體90位議員嘅宣誓係有效，所以第7屆嘅立法會呢已經係正式咁進入去運作。特區政府呢係一定會同新一屆立法會呢係衷誠合作嘅。嚟緊呢一年呢，立法工作仍然係非常之繁重嘅。我哋喺施政報告已經提出咗有幾十項嘅立法建議呢，將會係陸續提交俾新一屆嘅立法會嚟到考慮。林鄭月娥還提到，修訂生效的國旗及國徽條例下，1月1號開始，香港中小學已舉辦升掛國旗的儀式，增強學生的國民身份認同。
而香港特区立法会秘书处证实，立法会会议厅将悬挂国徽及区徽，有关工程计划于1月12号前及立法会首次大会前完成。选委界议员谢伟俊称，会议厅内挂上国徽及区徽很平常，除非有人不承认香港特区。上周日在社交网站表明要争取保留国徽的新民党李子敬称，相信不少市民都有同一想法，认为立法会会议厅内要继续悬挂国徽，因此多名议员都赞成做法。评论指出，悬挂国徽与特别行政区的城市定位完全吻合。澳门早已在立法会办公场所长期悬挂国徽，置于区徽之上。从国际上来看，很多国家规定国徽要悬挂在地方自治代议机关会议厅里，这已经成为一种国际惯例。香港中联办发言人周一表示，立法会议员宣誓的场地首次悬挂国徽，体现了一国两制下香港作为中国一个地方行政区域的法律地位，期望议员胸怀国之大者，心系全体市民，坚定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而香港舆论也对立法会下一阶段工作寄予厚望。立法会议员葛珮帆周二在香港《东方日报》撰文指出，选举过程只是整个民主过程的上半场。选举过后，认真落实政纲承诺，切实回应市民期望，发展经济，改善民生，这是全过程民主的下半场。大公报周二社评也指出，新一届立法会实现优质民主、实质民主，任重而道远。从这个意义上来说，议员宣誓就职是光荣的一刻，也是考验的开始。我想，一个重要的任务，实际上在2021年的年底已经被提起了就是这次选举结束，马上就有人提出来23条立法马上就要摆上这一届立法会议员的这个案头了，而且北部都会区的计划实际上也已经呈现出来了。这一届议员呢恐怕在这个问题上怎么能够唱好这个双城记还有深港的这个前海的合作区将来怎么发展，香港怎么来深入的参与都是他们要面临的重大的问题。中国和尼加拉瓜复交不到1个月，双边关系取得了沉甸甸的早期收获。中国驻尼使馆已于新年第一天凌晨正式复馆。然而，就在近日，岛内媒体爆料称，台当局前任驻尼代表吴敬木已在1个月前，也就是尼加拉瓜与台当局断绝官方关系前请辞退休，之后更是和家人一起毫无征兆地加入了尼加拉瓜国籍，并且没有返回台湾。对此，绿营方面气炸锅，大骂吴敬木是弃台不顾的叛徒。双方快速行动，只争朝夕，取得了沉甸甸的早期收获，实现了中尼关系的开门红。去年12月10号，中国和尼加拉瓜在一个中国原则基础上正式恢复了外交关系，开启两国关系新的历史篇章。当地时间12月31号，尼加拉瓜外长蒙卡达出席中国驻尼使馆复馆仪式时称，相信尼中兄弟般关系将取得成功和胜利，并感谢中方向尼方捐赠100万剂国药疫苗。中方将坚定支持尼方走自主发展道路，愿在相互尊重、平等互利、合作共赢的基础上，同尼方深化互信，扩大合作，推动中尼关系行稳致远，造福两国和两国人民。五星红旗时隔31年再度在尼加拉瓜升起，再次表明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大义、人心所向、大势所趋。然而，蔡当局似乎并不死心，近日更是炒作所谓大陆联合尼加拉瓜抢夺台当局在尼资产。对此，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曾驳斥称，台湾当局试图利用转赠中国国家财产达到不可告人的目的，这种伎俩是非法的、无效的。台湾当局鼓噪的所谓国际诉讼，不仅毫无法律依据，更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绝不会得逞。尼加拉瓜当地媒体此前报道称，台当局外事人员撤离尼加拉瓜前夕，声称将台当局在马那瓜购置的援助当地办事机构建筑捐赠给当地天主教马那瓜总教区，但几小时后，尼加拉瓜政府就下令转移这些资产给中国方面。尼加拉瓜政府声明中明确指出，尼加拉瓜于12月9号承认中国为主权国家，台湾为该领土的一部分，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拥有这些不动产、动产及设备的绝对所有权及控制权。这份声明中还强调，根据法律规范，这些资产没有所谓的交易、转让或捐赠。声明还警告，坚持声称拥有这些资产主权的人将面临司法诉讼。事实已经一再证明，台当局谋独挑衅越激烈，其所谓国际空间就越小。
除尼加拉瓜外，洪都拉斯也流露出抛弃台当局的意向。无怪乎岛内舆论认为，若任由民进党当局操弄下去，台湾所谓邦交变成个位数，将在不久后成为现实。他要利用这个国际空间问题，在国际上还要搞这个冲撞一个中国原则，谋求台独，他会有一系列的动作。那么只要他搞这些动作，那么一定会引起我们大陆对他的进行反制，这样反制的结果只能会使台湾当局所谓的邦交国会越来越少，使他的这种谋独的空间是越来越小。连日来，有关台当局前驻尼加拉瓜代表吴敬牧所谓叛台一事，在岛内持续发酵。周二，台外事部门发言人欧家安进一步透露，对于吴敬牧加入尼加拉瓜国籍一事，外事部门事先并不知情，已经透过私人管道联系到吴敬牧，希望他本人能够尽快针对外界质疑进行说明。他是依法申请退休，那他的程序呢是完备的，外界的相关的这个质疑能够由他自己来尽快对外说明。根据台媒公布的资料，吴敬牧于2007年至2011年以及2017年至2021年2度担任台当局驻尼加拉瓜代表。去年9月28号，他以太太健康因素为由向台当局申请退休，获准后于当年11月17号正式离任。在其离任后不到1个月，尼加拉瓜宣布与台当局断交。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断交第2天，尼加拉瓜政府发布公报，不仅宣布授予吴敬牧夫妇尼加拉瓜国籍，指其符合取得尼加拉瓜公民身份的规定和法律程序，还称其14年来对尼加拉瓜的社会、经济等发展贡献良多。绿媒对此惊呼时机点好巧，怀疑吴敬牧其实早就申办了入籍手续，暗示他可能早就知道尼加拉瓜要与台当局断交，却报喜不报忧，指其存在渎职嫌疑。也有民进党籍民代故技重施，污蔑大陆方面与吴敬牧所谓相互勾连。断交前1个月紧急退休，退休之后立刻获得入籍尼加拉瓜，他的行径有没有跟中共勾串的部分？中国国民党副主席连胜文在被问到蔡英文是否在事前已知晓此事，他回答称，蔡英文可能大部分时间都花在用所谓公投洗脑民众，所以对这事儿应该不了解。而他手下的一群人可能也忙着编造谎言洗脑民众，所以对于所谓邦交的状况更不知情。而这则新闻的评论区堪称大型崩溃现场，有网友质问台外事部门这也不知道那也不知道，到底知道什么？也有人犀利吐槽蔡英文任内真的什么事儿都能发生。所以我认为真正的问题恐怕是出在吴钊燮跟蔡英文身上。目前该事件依然疑点重重，蔡当局对岛内事务自顾不暇，却不忘继续操弄台海议题，渲染所谓大陆威胁论，制造台海紧张局势。岛内媒体称，新年伊始，解放军军机台海巡航并未间断。事实上，在去年最后一场例行记者会上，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谭克飞大校用3个常态描述解放军过去1年在台湾岛周边海空域的军事行动，分别是解放军常态环台岛组织轰炸机、侦察机、歼击机等开展巡航；常态抵近台岛周边组织多军兵种力量联合战备警巡；常态在台岛附近海空域组织联合对海突击、联合对陆打击、联合防空作战等实战化演练。外界预计，进入2022年，解放军战机绕台频次、机型只会更多，强度会更猛烈，抵近侦察会更精。台独势力不会放弃依美谋独，那么另一方面呢，就是美国的这些反华势力还要打台湾牌，那么还会就是一台制华。那么他们如果是这样走下去的话，那你就可以想象，就是台海形势会进一步的紧张。那么如果台独势力和外部干涉势力那么敢这样挑衅的话，我相信我们的解放军、我们的军机、我们的战舰会进一步加大力度。第一个是反对外部势力的干涉，第二个就是要震慑台独。当前台海局势紧张升级的根源在于民进党当局和台独分裂势力的谋独挑衅和外部势力的以台制华图谋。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上周四表示，2022年的台海局势会进一步复杂严峻，不排除与民进党当局谋独挑衅和外部势力插手干预的斗争可能更尖锐、更激烈。他强调，我们愿意以最大诚意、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但如果台独分裂势力挑衅逼迫，甚至突破红线，我们将不得不采取断然措施。
外界注意到，元旦当天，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发表讲话，妄图再将台海紧张局势的责任抛给大陆，妄言所谓提醒北京当局莫误判情势，更要防止内部军事冒进主义的扩张。实际上，从他这次元旦讲话里面也能感受到他那种强烈的，就是对抗大陆，把两岸拉向对抗，那种斗争的那种态势非常非常明显。那也就意味着，在今年，也就2022年，今年的台海局势以及两岸关系会进一步的紧张。好，相关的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你好。那么，尼加拉瓜与台湾决裂，并没收台外事机构在尼办公场所，蔡英文当局暴跳如雷。那您对此怎么来观察呢？我们一直说，外交不是真空，不能活在理想里，但外交也不全是物质。不讲道义的纯现实外交，必然落得孤家寡人。当年，查莫罗政府出于苏东剧变的投机，加上台当局超过3亿美元的金弹攻势，罔顾中尼多年友谊，悍然同台湾所谓建交。30年来，尼加拉瓜自外于中拉合作大局，也没有从台湾得到什么发展机遇，迄今都是西半球最穷的国家之一。而台湾所谓的投资和金援呢，更多的进了特定集团的口袋，变成黑金政治的输血剂。正所谓穷则思变，在尼加拉瓜民心思变的情况下，坚持社会正义、主张缩小财富差距、发展经济的奥尔特加和桑杰正东山再起，06年起连任总统。大家或许会说，奥尔特加为什么不一开始就和中国关系正常化呢？实际上，尼加拉瓜有自己特殊的国情，和许多拉美国家一样，这里充斥着世族豪门，加上天主教和美国的影响力巨大。奥尔特加曾承认，在对华关系上，他要花很大的精力、巨大的时间去积累共识。别的不说，像桑杰正出身的前尼加拉瓜国防军参谋长，都曾因台湾及美国的拉拢，在对华关系上持消极态度。奥尔特加曾亲口说过，从中国人身上，他认识到2样东西：一是国家要统一，首先要自己取得可喜的发展，国力比较强大，人民生活得到较大改善；二是要争取国际和平环境，这样才能更好地促进国内的和平发展。尼加拉瓜和中国的最大共同点是两国人民和政府都为创造更加美好的世界而奋斗。从这一点看，尼加拉瓜驱逐台湾当局代表与中国关系正常化是一种历史的必然。那么，美国在尼台决裂过程中曾经上蹿下跳，希望阻止这一进程。那您如何来看待美国的无用功呢？早在2020年3月，美国就通过了臭名昭著的台北法案，其中3大要点里，台湾最看重的是所谓美国的外交援助投入，也就是当那些曾支持台湾享有所谓外交权益的国家和地区一旦改变，美国就会视情况调整相应的经济、安全和外交关联。换言之，就是拿美国的援助和市场开放来压迫像尼加拉瓜这样的国家维持与台湾早已没有感情的关系。可是呢，台北法案生效至今，台湾所谓的邦谊不可逆的正在归零，而他们拉拢美国还有一些欧洲国家的卖惨外交也基本进了死胡同。这说明中国大陆有足够的软硬实力，在台独分裂势力和外部操纵者面前竖起不可逾越的长城。具体到尼加拉瓜问题，美国从来都把这个拉美小国看成自己的附庸，他给尼加拉瓜生造的政治术语香蕉共和国，无不体现了傲慢与歧视。我看过拉美作家法拉斯的小说，叫《亲娘 Yula》，这个 Yula 就是美国联合果品公司的缩写，反映的是他如何把尼加拉瓜、哥斯达黎加、巴拿马、洪都拉斯等等变成自己的经济殖民地，怎么把尼加拉瓜1/3的可耕地变成自己的香蕉园、咖啡园，尼加拉瓜的工人农民变成 Yula 的奴才，种植园变成绿色的地狱。这段历史的记忆不仅留在美国的脑海里，更留在尼加拉瓜人的心里。不客气地说，美国今天挥舞制裁大棒，阻挠中尼关系正常化，
本质是昔日的香蕉殖民主义的沉渣泛起。在中国与各国探索新的发展路径的时候，也一定会有某些守成大国出于零和思维，在拒绝中扼杀，在愤怒中围剿，在抑郁中反制，而且环环相扣，绝不手软。可这些都不会阻挡中国和包括尼加拉瓜在内的世界各国人民的友谊进入新的阶段。好的，谢谢吴健先生在上海演播室的在线解读。谢谢。美国又拿立陶宛说事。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周一与北约9国外长通话，强调面对中国对立陶宛所谓不断升级的政治压力和经济胁迫，他们与立陶宛团结一致。对此，中国外交部表示，希望有关方面明辨是非，秉持客观公正立场，不要被美裹挟蒙蔽。近期，立陶宛因为挑战一个中国原则，遭受到巨大经济损失，立政府支持度不断下滑。立陶宛总统瑙塞达周二承认，立陶宛政府允许台湾当局以台湾名义开设代表处的决定是一个错误，而为了安抚立陶宛，台湾烟酒公司购入被大陆拒收的2万瓶朗姆酒，结果遭到岛内舆论嘲讽。周一与美国国务卿通话的9个北约成员国被称为布加勒斯特9国，包括罗马尼亚、保加利亚、匈牙利、拉脱维亚、立陶宛、波兰、斯洛伐克、捷克和爱沙尼亚。通话除讨论俄乌边境局势外，也聚焦中国对立陶宛进行所谓政治与经济的双重施压。美国国务院在声明中宣称，国务卿强调，美国承诺继续与我们所有的跨大西洋盟国和伙伴进行密切磋商和协调，通过威慑、防御和对话努力实现局势的缓和。他们还强调，面对中国不断升级的政治压力和经济胁迫，他们与立陶宛站在一起。不过，外界注意到，美国口中的他们却大都没有像美方这样公开谈论立陶宛问题。为炒作立陶宛问题，美国务卿近来可谓十分忙碌。布林肯近日与意大利、法国、德国、英国以及欧盟外长通话时，一再敦促盟友公开坚定声援立陶宛。与意大利外长通话后，美国国务院以发言人普莱斯的名义发布声明，宣称美意外长都认为，中国不断升高所谓政治施压与经济胁迫，会危及美国与欧洲的繁荣与安全，所以两国强调声援立陶宛的重要性。不过，有分析认为，美国所谓的声援不过是打嘴炮而已。那在立陶宛事件上头，英国、法国、德国或者意大利了不起就是这样声援一句，有没有行动配合呢？不可能有的。所以呢，东欧国家我们看到，甚至连声援都好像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哈。我觉得其实那个是很正常的。那布林肯今天所做的事情都是美国一厢情愿。对于美方所谓支持立陶宛的言论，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二回应称，立陶宛涉台问题的前因后果、是非曲直十分清楚，立方背信弃义，公然制造一中一台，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这是中立关系出现困难的症结所在。美方不仅一再为立方一中一台的错误言行辩解帮腔，还以支持立陶宛为幌子，试图拉拢纵容台独势力的小圈子，这只能让国际社会质疑美方声称坚持一中政策的诚意，以及美方在台湾问题上的真实意图。美方此举丝毫动摇不了中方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定决心，只会向台独分裂势力释放错误信号，破坏台海和平稳定。我们要求美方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规定，也希望有关方面明辨是非，秉持客观公正立场，不要被美裹挟蒙蔽。一边是美方对立陶宛口惠而实不至的声援，另一边是台当局的义气相挺。但台湾的所谓支持更像是小孩过家家，数量实在少得可怜。台湾烟酒公司周一发布新闻稿称，去年12月18号，台北驻立陶宛代表与台财政部门接洽，得知有一批深色朗姆酒成品酒，数量约2万瓶，原定去年12月29号抵达大陆港口，但估计无法进口，因此台湾决定收购。台酒称，这批酒品预计本月上旬到达台湾，等货物到港后，会在重新制作中文标签后上市，呼吁民众为所谓力挺我，我挺力而干杯。台外事部门发言人欧江安上周还炒作称，台湾将继续全力协助立陶宛的商品转移市场，拓展关键产业的经贸投资连结。事实上，这不是台湾第一次干这种事。2020年11月，商务部对澳出口葡萄酒征收临时反倾销税，台湾方面爽快购入200多瓶生原。此次台当局故技重施，就被岛内网友嘲讽道：“澳大利亚的红酒喝完了吗？”
还有人说这不是作秀，什么才是作秀？2亿瓶都不够填立陶宛损失。改天立陶宛有不要的垃圾，可以全部丢来台湾。但是老实讲，这2万瓶莱姆酒对立陶宛来说，重要性恐怕并不是那么高。如果立陶宛继续维持着目前的它的对台湾的政策的话，那对立陶宛未来的经济可能是会产生很大的影响的。对于台当局的最新举动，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二作出回应：台湾当局试图通过金钱外交来维系台独活动空间，这将注定是竹篮打水一场空。立陶宛一再抱美国大腿，实际效果却有限。美虽承诺提供6亿美元出口信贷，并刻意护短，污称中国对立经济胁迫，但无法解立燃眉之急。在安全需求方面，美虽批准对立出售标枪反坦克导弹，但在立最为关切的美军常驻立陶宛问题上并未松口。显而易见，拜登政府希望立陶宛冲在前面操弄台海议题，为美围堵中国出力，但并不愿因驻军立陶宛惹怒俄罗斯，影响自己的整体外交布局。相互利用的关系实质力本身的价值，使得美对立支持程度有限。欧盟方面对此则是含糊其辞，一直没有任何行动。受中立关系恶化影响的立陶宛企业与普通民众对立政府不满意度持续攀升，立政府最新民调支持度创下10年来新低。立陶宛民调机构 Vilmorus 上月底的民调显示，立陶宛人民对政府的信心从11月的21%下降至12月的17.3%，而不信任度则是从39.6%上升至47.8%。而不赞成总理希莫特表现的受访者比例已经上升至52%。立陶宛外长兰茨贝尔吉斯不支持率则飙升至66.4%。已经95岁高龄的立陶宛前总统瓦尔达斯·阿达姆库斯周一在立陶宛国家广播电视台公开批评县政府同意设立所谓台湾代表处的决定，并表示与中国的冲突导致本国受到了巨大损失。近期，立陶宛国内多个反对党领袖也公开批评县政府。立陶宛最大反对党立陶宛农民与绿党联盟主席穆纳斯·卡尔鲍斯基斯上周二在脸书发文，怒斥县政府疯了，其对华政策将成为阻碍立陶宛经济发展的障碍。而欧洲议会议员、立陶宛社会民主党领袖布林凯维丘特日前也表示，如果他所在的政党执政，就不会同意用所谓台湾代表处取代台北代表处。他认为县政府的举动可能会严重损害该国2022年的经济。立陶宛经济学家里曼塔斯·鲁斯基斯周一表示，县政府的所作所为会给投资者留下负面印象，给立陶宛制造业带来不小的冲击，而制造业是立陶宛的支柱产业。他解释，德国作为主要投资国之一，对立陶宛经济拉动作用明显。然而，中立关系恶化导致德企对立陶宛投资信心下降。日前，德国波罗的海商会致信立陶宛政府，表示如果立陶宛方面找不出建设性的解决方案来恢复和中国的关系，德国可能会关闭其在立陶宛的工厂。因为它原先只算到中立之间的直接的贸易进口出口，它没有算到间接的那些贸易，就是在立陶宛设厂的其他的欧盟的大国了，或者是采购立陶宛原料跟这个零件的欧盟的其他大国的工厂了，30到50-60亿，我觉得他早就该算到，最低的可能就会受这么多损失。但是我觉得他们的外长可能比较没有什么经验吧。好的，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你好，那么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说要与9个北约成员国一道支持立陶宛，能有什么结果呢？美国呢不过是又开出了一张空头支票。布林肯呢在去年12月就说过类似的话，也没见呢给立陶宛带来什么实际的帮助。其实呀，这个美国炒作立陶宛是为了抹黑中国，而不是呢正经白银去帮立陶宛。我猜呀，立陶宛政府呢享受了几秒钟的安抚以后，恐怕呢马上回到现实的寒冷之中。立陶宛政府呢好像也没有回应美国的所谓声援，估计啊他的心凉了。立陶宛呢回不回应没关系，中国呢却必须回应，要揭穿美国玩的把戏。中国外交部说，美方呢对立陶宛涉台问题的前因后果和是非曲直十分清楚，不能呢再为立陶宛一中一台的错误言行帮腔了，那是拉拢纵容台独势力。这呢就一针见血的
指出了美国的用心所在。美国怂恿立陶宛冲在对抗中国、支持台独的最前面，现在呢恐怕要成炮灰了。美国的所谓声援呢，也就是给立陶宛政府呢一点虚空的这个安慰，耍一下嘴皮子而已，无法提供实际的帮助，也并没有理由呢提供什么帮助，因为所谓的经济胁迫呢本来就没有根据。就连欧盟都说了，他们呢能够感受到中立之间的紧张，但不知道呢怎样帮助立陶宛，因为呢中国的一些措施没有违反世界贸易组织的规定，美国呢也是一样的。另外，台湾声称要帮助立陶宛销售2万瓶朗姆酒，网友却说是作秀。那您怎么来看这件事情呢？台湾呢，这是在搞金钱外交，用小钱呢换取大名，这不是作秀又是什么呢？台湾媒体说呀，立陶宛呢有2万瓶这个朗姆酒被中国大陆拒收以后呢，在海上漂流，这个台湾呢决定运到这个台湾去销售，这呢也真是好玩，2万瓶酒呢都拿出来炫耀。可见呢，立陶宛是相当的捉襟见肘，而台湾当局呢也是相当的会利用立陶宛。不过呀，这个台湾的这一行为呢，已经呢被贴上了金钱外交的标志。不管呢钱多钱少，其性质呢都变了。换句话说呢，台湾销售的不是朗姆酒，而是金钱外交，有点呢像饺子皮破了露馅了。好的，非常感谢陈斌先生在线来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曾经一度笼罩在紧张氛围之下的中印边境，在2022年的第一天传来积极信号，中印边防军人一改过去的紧张对峙，互致新年祝福，并交换糖果。不过，就在同一天，中国戍边官兵在加勒万河谷誓言保卫祖国，印度反对党却妄称此举为所谓的入侵。另外，印度媒体又炒作中国可能正在所谓拉达克地区东部的班公湖上建一座桥。据印度媒体报道，2022年新年首日，中国军队和印度军队的士兵们在中印边境实际控制线的10个地点，包括所谓拉达克地区东部的2国摩擦点，互相致以新年祝福，并交换糖果，以庆祝新年到来。印度时报报道中提到，两军这一互动之举是在中印第14轮军长级会谈前发生的，会谈可能将于本月晚些时候进行。报道称，此举也可以被看作是双方想要缓解长达近20个月边境对峙局面的表现。除了同中方互动之外，印度军队同日还与巴基斯坦军队在2国边境互致新年问候并交换糖果。印度方面表示，做出这一举动是为了增进那里的和平稳定。在此之前的两军的边防部队的逢年过节的这种交往，本身这个传统在过去以来一直延续着。只不过呢，是因为去年的这个边界冲突呢所阻断了。如今呢，这个传统呢继续得到一个恢复，那可能是一个好的兆头。想呢，这个也切实呢反映出呢当前两军呢一个边界部队的真实情况。可以说，通过这个一个友好的这个举动呢，显现出呢两国军队呢目前的对边防部队的这个管控情况确实呢是有利的。双方的这个交流这个渠道呢，确实也是畅通的。特别是两国部队呢，也是切实的履行了两国领导人的维护边境问题的这个政治意愿。此后，印度媒体持续炒作中印边境问题，印度军方也不断加大边境地区的军力部署，导致边境局势持续紧张。在经过双方长达9轮军长级会谈后，中印双方达成共识，两军位于班公湖南北岸一线部队于2021年2月10号开始同步有计划组织脱离接触，进而避免了中印关系继续下滑，减少了短期内引发摩擦冲突的可能。此后，中印曾于2021年10月在楚舒勒莫尔多边境会晤点举行第13轮军长级会谈，但由于印方坚持不合理也不切实际的要求，使谈判增加了困难。2021年11月18号，中印举行边境事务磋商和协调工作机制第23次会议，双方同意保持外交和军事渠道对话沟通，积极筹备第14轮军长级会谈，为解决中印边界西段剩余问题做出努力。有关于中印边境的最新情况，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上周五的例行记者会上曾介绍称，目前中印边境局势总体平稳，中印双方正通过外交和军事渠道就推动边境局势缓和保持对话沟通。我们还是非常坚持的，就是中印两国呢，这个互为发展机遇，互不视为这个威胁，
这样一个重要的共识。对于印度来看呢，我们看到呢，去年到现在这个地区一个国际形势呢也发生了一个比较重大的变化。中印两国呢，在一些问题上呢，还是可以展开一些合作的。在印度看来呢，如果继续的推行的这种以此前的这个与中国为敌的这种呢，这也不符合他的国家利益。这样呢，在这个两国的这个共同的背景下，14轮军长级会谈呢，我个人呢还保持一个更加乐观的一个看法吧。受边界冲突影响，2021年度中印关系在低谷徘徊。尽管两国军队在班公湖与江南地区成功脱离接触，但边境地区的紧张气氛仍未完全消失。新年第一天，中央广播电视总台记者跨越5000多公里，把2021年8月1号在天安门广场升挂过的国旗送上喀拉昆仑高原，交到在加勒万河谷中印边境冲突中牺牲的萧思远烈士生前所在连队。当天也是新通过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陆地国界法》正式施行，连队战士在守卫的加勒万河谷，在大好河山寸土不让8个大字的映衬下，再度宣示了中国对于该地区无可争议的主权。中国军人在自己的领土上展示国旗并宣誓。印度国内反对党国大党领导人拉胡尔·甘地周日却在社交媒体上将此正常之举妄称为入侵，并鼓动莫迪政府在此问题上打破沉默，回应中国。此外，上周三，中国民政部发布公告，对我国藏南地区部分地名进行了标准化处理，并正式公布第2批增补藏南地区公开使用地名。印度外交部发言人阿林丹巴奇第2天却妄称，该地区被称为阿鲁纳恰尔邦，是所谓印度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中方给这些地方规定兴起的名字，并不能改变这一事实。对此，中国外交部第2天就回应指出，藏南地区位于中国西藏自治区，有史以来就是中国领土。为加强地名规范化、标准化管理，中国政府主管部门根据地名管理条例公布了第2批藏南地区公开使用地名，这完全是中国主权范围内的事。